2015年5月18日，香港终审法院作出宣判，驳回华贸慈善基金上诉，裁定基金只是遗产信托人，而非受益人。按照遗嘱，华贸集团原主席龚如心在身后留下的约830亿元港币需用作慈善目的。根据法院裁决。 基金将来如何使用这笔巨额遗产，将会受到更大的约束和监管。龚如心近1000亿的遗产，在经过8年的明争暗斗后，终于尘埃落定。这笔遗产归属的揭晓，再次将小甜甜龚如心的传奇经历拉回公众视线。3次与其有关的争夺遗产案。 由于案情的复杂，持续时间的漫长，以及遗产数目巨大而备受人们的关注，这位曾经的亚洲第一女富翁，在其传奇人生的最后时间里，还经历着另一场长达8年与公公之间的争产案。然而这一切，还得从25年前龚如心的丈夫王德辉被绑架说起。1990年4月17日。 香港各大媒体争先报道了一条爆炸性的新闻：华贸集团董事局主席王德辉惨遭绑架，绑匪勒索王德辉妻子龚如心6000万美元，绑匪索要赎金之多，是香港自开埠以来所有绑架案勒索数额最高的一次，同时也创下了亚洲所有绑架案之最。 案发后的第7天，香港警方在香港鸭绿洲码头打捞起了一辆白色奔驰车，被证实正是王德辉被绑架前所开，但是王德辉本人却并没有在车里。然而这已经不是王德辉第一次被绑架了。龚如心了解丈夫王德辉，如果真的按照绑匪的要求交了6000万美元的赎金，丈夫。 一定会责怪他。龚如心很纠结，虽然我和丈夫这些年挣得不少，但也都来之不易。难道这是他和我命中都逃不掉的劫数吗？龚如心不禁这样想，因为这已经不是王德辉第一次遭到绑架。早在7年之前，这样的厄运就在他身上降临过一次。 1983年4月12日，王德辉和龚如心夫妇吃完早饭，开车去上班。路上遇到几名早已埋伏好的劫匪，劫匪留下王德辉单独做人质，让龚如心回家准备赎金。为了保全王德辉的人身安全，龚如心如期将7500万港元汇给绑匪，绑匪才释放了王德辉。 事后，王德辉却责怪龚如心不该和绑匪达成如此巨额的交易。虽然在这起绑架案中，王德辉和龚如心毫发未伤，但却给夫妇二人留下了严重的心理阴影。此案一时间轰动整个东南亚，王德辉和龚如心因此一夜成名。正所谓一朝遭蛇咬，10年怕井绳。 夫妇俩虽然在平时的生活费用上呢是超级的节省，可是他们再也不敢对自己的生命安全掉以轻心，尤其是龚如心，在丈夫经历绑架案后，她是处处的小心谨慎。作为王德辉的太太，龚如心几乎每天都过得提心吊胆。对于她来说，丈夫是自己的全部，是她的精神支柱。 再多的钱财也远没有丈夫好好的陪在他身边重要。在生活上，王德辉对龚如心的关心事无巨细；在事业上，龚如心也是王德辉的得力助手。龚如心不但聪明，还很好学。王德辉之所以会向房地产进军，据说就是龚如心的建议。由于王德辉对房地产产业的苦苦经营。 也由于他身边有一位善于替他出谋划策、精于管理的妻子龚如心，尽管在遭到绑架时生意一度受挫，流失了一些金钱，可是王德辉归来后的重振旗鼓，让华贸集团的产业和生意很快就恢复了正常，甚至比1983年遭绑架前还要红火。哼哼，生活。
本应该就此平静安稳地过下去，可时间一久，王德辉惜钱如命的本性又显露无遗，他陆陆续续以各种理由解雇了几年来一直保护他们的保镖，而危险也就在此刻再次降临。每天早上， 王德辉和龚如新夫妇二人会结伴在山顶摆路径旧居跑步约1个小时，之后才结伴去华贸公司上班。直到看似普通的1990年4月10日这天，香港车水马龙，一片繁忙景象，超级富豪王德辉在跑马地马会打完壁球，一个人开车往家走的时候，再次遭到了绑架。 外加等待丈夫回家吃饭的龚如新，并不知道丈夫又遭困惑，她把该找的地方都找遍了，该问的人也问遍了，就是没有王德辉的消息。龚如新在恐慌中艰难地度过了一夜。 绑匪张口就要6000万美元的赎金，这么大的数额现金，对于龚如新来说，要凑起来那也并不是很容易的。经过协商，龚如新答应先给绑匪支付2亿6000万港币，而绑匪也同意，在他们拿到这笔钱后，可以让龚如新与王德辉通一次电话。1990年4月25日。 也就是王德辉第二次被绑架的15天之后，龚如新于上午10点派人准时的在香港中环一家与台湾有联系的银行将2.6亿港元存入了绑匪指定的银行账户。龚如新本想在第二天接到丈夫王德辉打进来的平安电话，可是 他苦苦等候了一整天，绑匪事前约定的电话却始终没有打进来。此后几天，龚如新如坐针毡，日日等，夜夜盼。可那个可恶的绑匪，在收到他汇出的第一笔巨款后，就再也没有拨响过香港太平山山顶摆路径大宅的电话。 关于这起事件，我们找到了1990年5月19日，也就是王德辉第二次被绑架39天后的简报影印件档案，一起来看一下。主标题是：台湾居人侦破绑票案，肉餐王德辉下落未明。内容是 台湾法务部昨日核签的6亿多新台币洗钱案举行记者会，另一宗发生在香港的特大绑架案，详情为港台不法犯罪集团涉嫌合谋绑架香港房地产富豪王德辉，并要求将赎金汇往台湾，确定大致上已将赎金汇出，但是肉票王德辉至今仍下落不明。 特大绑架案发生后，港台警方高度重视，通过追踪银行账户信息、绑架案的绑匪和幕后主谋相继落网。但是，让人没有想到的是，策划这起绑架案的主谋，就是曾经亲自参与侦办王德辉1983年第一次绑架案的退休警官。 绑匪落网，让龚如新最关心的当然不是赎金，而是丈夫王德辉的下落。可让龚如新万万没有想到的是，绑匪在劫持王德辉逃往公海的路上，遭遇到了海上巡逻艇。他们认为把王德辉劫持到更隐蔽的地点进行藏匿的计划已不可能实施。为了避免事情暴露， 丧心病狂的绑匪把王德辉投进了波涛汹涌的大海。
按照案犯的口供，香港警方很快便在渔人码头的附近打捞出来了一辆车，就是这张拍摄于打捞起来的一瞬间。后经龚如新证实，正是王德辉遭绑架前所开的奔驰房车。就是有了这张照片，王德辉葬身公海的消息很快就刊登在了香港的各种大小报纸之上，公众早已对王德辉不在人间这一事实确信不疑。龚如新的公公王廷新和其他的家人也都确信警方公布的消息就是王德辉最后的结局，但是龚如新却不这么认为。他认为房车里面没有尸体，那就表示王德辉他还活着。尽管王德辉的弟弟妹妹们也曾经对他的生还抱有幻想，然而事实毕竟不以人们的意志为转移。但是让所有的亲属都感到不可思议的是，作为妻子的龚如新在案发之后却始终不肯相信和他自己相守了35年的丈夫王德辉已经死去。王德辉和龚如新夫妇原本都是上海人，他们的父辈就是很好的朋友，所以他和王德辉自小就认识并一同长大，可以说是青梅竹马。但是由于历史原因，王德辉11岁的时候就跟随父亲南下香港，分隔两地之后的王德辉和龚如新爱慕之情渐生，便由最开始的鸿雁传书变成后来频繁的鸿雁传情。后来又由于龚如新父亲英年早逝，一度让龚如新一家陷入了贫困的深渊，加上没能考上自己理想的大学，龚如新学业也没有心思顾上。于是在母亲的敦促之下，17岁的龚如新便只身一个人前往香港投靠王家，不久他们便正式订婚。青梅竹马的龚如新和王德辉在旁人眼中显得相当恩爱。龚如新年轻时身边有不少追求者，但他觉得还是王德辉最疼自己。我们这儿很难得的找到了1955年1月1日王德辉和龚如新正式订婚的消息档案，刊载于呢当时香港颇有影响的大公报上，一起来看看。订婚启事：我俩已得家长同意，仅于1955年1月1日订婚，特此敬告亲友王德辉、龚如新引起。订完婚的龚如新并没有立马和王德辉结婚，而是先去上了一阵子学，后来呢又去给别人做了一段时间的秘书。因为刚去香港英文水平不行，龚如新的工作呢始终不顺心，这些王德辉都看在了眼里。在龚如新18岁生日当天，两人正式迈入了婚姻的殿堂。但是对刚嫁入王家的龚如新，婆婆非常不满意，不光嫌弃龚如新入门寒酸，还觉得她性格太野，又不会做饭。受太太影响，公公王廷新也不喜欢这个儿媳妇。但是王德辉不光对龚如新呵护备至，还主动让龚如新到华贸工作，甚至还让她带着宠物狗上班，以求朝夕相对。婚后两个人更是恩爱相惜，常以傻猪相称，那是龚如新最快乐难忘的时光。每每提起丈夫，龚如新总是甜蜜地笑着说，他很浪漫，会跟我行走沙滩，还会送花给我。夫妇二人也在婚后便开始携手创业。刚开始龚如新在华贸只做一般的文书打字工作，60年代初两夫妇创立华贸置业，开始进军地产界。龚如新为了在商场上助丈夫一臂之力，特地在业余时间进修英语。后来华贸收购了大量新界地皮，与政府部门洽商各类棘手问题，都是由龚如新出马解决，夫妻俩配合默契。从此夫妻二人和气生财，生意越做越大，
龚如心悠闲地做起了丈夫王德辉背后的女人，对丈夫王德辉的依赖由此而生，而且这种依赖一直持续了35年。也正是因为有这种对丈夫强烈的依赖，让龚如心不能接受丈夫已经死亡的事实。她深信不疑地认为王德辉不可能死，即便死也绝对不可能死在海里。她有很多的理由可以证明她的判断。理由一，王德辉在1983年第一次被绑后，1990年第二次被绑之前，就曾经多次对龚如心说过，假如自己有一天遭到不测，一定不要相信绑匪的话，因为绑匪绑他只是为了钱，没给钱之前肯定没事，如果给了钱，绑匪更没有道理伤害他。理由二，王德辉不但善于马术，而且也喜欢游泳，水性还不错。即便像绑匪供认的那样，王德辉在大海上被推下是确有其事，但王德辉的水性也足以让他能够自救。理由三，在搜寻有关王德辉遇险以后的各种有关信息的时候，曾经有多人对他说，他们或直接或间接的还见到过王德辉。为此，龚如心曾经先后到北京、上海、海南岛和台湾等多地去寻找王德辉，但都没有结果。一个人在家的时候，龚如心经常会问自己，丈夫两次遭绑架，现在又下落不明，这难道仅仅是巧合吗？这让他不由自主地想起了在很小的时候，有个算命的先生跟他说过，他此生富贵，但是命中注定会有四大劫数，婚前一次，婚后三次。江湖术士的话，龚如心哪会当真？可经历了丈夫被绑架事件后，原本一点都不信命的龚如心，开始把这所有发生的一切和冥冥之中的命理联系在了一起。原本爱说爱笑爱跳喜欢运动活泼的龚如心，开始变得安静了。每当夜深人静的时候，她总是悄悄地起来求神拜佛，然后慢慢地擦干净王德辉的每一双鞋，再整齐地放好，看着鞋发呆。除此之外，在他的起居室的客厅中还挂着一件王德辉的西装，旁边呢有熨斗还有熨衣板。只要思念王德辉而又无法排解的时候，他总是会拿起这件外套来熨烫。由于熨烫的次数过多，衣服都已经烫出了窟窿。不仅如此，很多时候龚如心都不肯吃饭，即使吃饭也只是吃素。他还经常的在家自言自语，一方面是在不断的祈祷和鼓励自己，另一方面也是为了说服自己相信丈夫仍然在世。认识龚如心的人都觉得龚如心真的是变了。他不仅将家从太平山山顶的豪宅搬到了华茂大厦的顶楼，还在华茂顶楼也给王德辉留着生前的房间。他吩咐保洁员，只可以打扫，万万不可移动位置，目的就是怕王德辉回来后用不习惯。更加让人觉得不可思议的是，龚如心开始变得深居简出，行踪不定，就连他的妹妹都不太清楚他每天在做什么。为了排解寂寞，龚如心还饲养王德辉喜欢的动物。他先养过一只猴子，后来又养了一只小狗。除了一起和小狗睡觉之外，他甚至还容忍小狗在他的床上大小便。也正是这些宠物，让龚如心总觉得丈夫时刻在自己的身边。龚如心不肯相信丈夫已经死去的事实，每次只要梦到王德辉，
或者他出现过的地方，龚如心都会非常激动。有一天，他梦到王德辉蓬头垢面地待在一个荒岛上，这个荒岛当时归中国内地管辖。于是，在他做了这个梦不久，龚如心便到这片海域，几乎找遍了可见的大小岛屿，但最终的结果还是让龚如心失望而归。即便如此，龚如心仍不放弃。就这样，苦苦找了两年，龚如心开始觉得，找丈夫的同时，不能让自己这么消沉下去。既然相信丈夫还在世，而丈夫又暂时不在身边，那么就应该帮丈夫做些力所能及的事情。毕竟，他辛辛苦苦创下的基业不能丢。为了对华贸公司所有员工负责，龚如心决定从此将寄情于工作。于是，在1992年的时候，他正式对外宣布复出。华贸集团是龚如心和丈夫共同奋斗的结果，就像自己的孩子一样。既然丈夫暂时离开了，那么更要把孩子建设得好好的。在王德辉失踪3年之后，龚如心决定要缔造出一个更完美、更壮大的华贸集团。同时，为了表达自己一定要找到丈夫的决心，也为了追忆和丈夫的童年时期一起度过的那段快乐时光，更为了纪念和丈夫从小青梅竹马的那段真挚爱情，于是3年多以后，香港商圈便见识到了一个重新振作的龚如心。龚如心以超短裙、羊角辫的新造型，以及宛如少女般的心态重出江湖。人们从她身上看不到一个传统的商界女强人形象。某杂志曾经这样形容她：在上海出生的龚如心，身高仅5尺，穿着银光闪闪的短裙，发上系了2条辫，活像蹦蹦跳跳的赶往商场的时髦少女。这种怪异装束让人过目难忘，媒体更是形容她是60岁的年龄、40岁的外貌、20岁的心境。因为这样的装扮酷似日本漫画人物小甜甜，故而人们给她起了个绰号，就叫小甜甜。从此以后，华贸小甜甜的绰号便被世人所熟知，这与她之前含蓄端庄、雍容华贵的贵妇打扮相比，让人觉得匪夷所思。甚至连龚如心自己的妈妈都不止一次批评她，认为她心里出现了问题。在失去丈夫后，渐渐迷失了自己，可龚如心似乎根本不在意别人对她的看法。龚如心靠着招牌性的装束高调复出后，在短短5年的时间里，就将华贸集团由市值100亿港元迅速地飙升至800亿港元。个性的打扮、习惯的微笑和年轻的心态，也许是龚如心用来排解压力的最好方式。可以理解刚复出的龚如心承受着如何的压力。他曾说过：“我做得好的时候，人家说都是因为我有先生打下的基业。”事情不理想时，他们说我拖垮了我先生的公司。龚如心接替王德辉成为华贸集团董事局主席后，他全身心地投入工作。他经常工作到凌晨2、3点钟才睡觉，而第二天早上9点前又到了公司，甚至在夜里1、2点钟，下属还会经常接到他的电话。在他担任华贸主帅期间，龚如心使华贸集团完成了从单纯的本土地产商到以地产为主、同时经营酒店、工贸和娱乐等事业的多元化跨国集团的转变，这是她的丈夫王德辉执掌董事局主席时期不曾达到的规模。虽然龚如心表面上从丈夫两次被绑架的巨大阴影中走了出来，开始接手收拾丈夫从前的产业，也干得风风火火、轰轰烈烈，可是当她一个人独处的时候，她的心里始终是空虚的、孤独的。
这与他平时在公众场合满面笑容，面对商政两界的心态，形成了鲜明的对比。这是位于香港华贸大厦地下一层的一家电影院，龚如心经常会一个人来这里看电影。很多在华贸看电影的人都不知道，自己的邻座很可能就是这位传奇的女富豪。Step up.龚如心喜欢和丈夫王德辉一起看外国影片，尤其是外国的爱情电影。但是自从丈夫失踪之后，电影院从此只剩下龚如心孤单的身影，荧幕上的爱情故事周而复始地在继续，而她的爱情故事似乎已经过早地落幕。然而就在龚如心在空虚寂寞中等待奇迹出现的时候，一个男人走进了她的生活，改变了她晚年的生活轨迹，同时也拉开了一场香港有史以来最大诈骗案的序幕。1993年春天的一个中午，一个30岁出头的男人带着50多岁的龚如心走进了香港中区的一家影楼，选择了一个价钱相对便宜的人像套餐。两人商量了一阵之后，龚如心便坐在椅子上，由摄影师给他拍照，而陪着一起去的这个男人则一直站在布景之外。由于最后还剩几张底片，摄影师提议两个人能不能合照，这个男人才走进了布景内，站在龚如心身旁，拍下了两个人的第一张合影。2007年4月20日，也就是龚如心去世的17天之后，这张合影被放大了许多倍，出现在呢香港的各大媒体上面，并且以醒目的头版头条加以刊载。或许在此时此刻，我们才明白这个男人的真正用意。同时报纸还刊发了所谓龚如心去世之前留下的遗嘱，我即龚如心的所有遗产，包括任何种类的动产与不动产及其委任权，不论在任何地方，不论是现在还是将来获取的，将会送给遗赠于陈振聪先生。这个陈振聪究竟是什么人？为什么龚如心会将他近千亿的遗产遗赠于他呢？他和千亿富婆龚如心又有着怎样的关系呢？陈振聪生于香港，父亲曾经是一位风水师。陈振聪自幼耳濡目染，懂得一些风水的说法，而且他从小就擅长察言观色，洞察力强。在他很小的时候，一天早上刚见到母亲，就说他知道母亲有头痛。母亲觉得很吃惊，因为自己的确感到头痛，这让陈振聪的父亲觉得儿子是块做风水师的好料，便交给了陈振聪更多风水方面的东西。因为家穷，陈振聪18岁就开始打工，他先后干过酒保、侍应、市场调查员及从事售卖电子零件生意，
直到29岁生意失败。十一，31岁那年，陈振聪凭着父亲留下的一本风水书籍重新创业，开设了一间名为振业兴隆堂有限公司的风水顾问公司，而他与龚如心的相识也是起源于风水。那么他们究竟是如何相识的呢？龚如心因1983年王德辉第一次遭到绑架后勇救丈夫王德辉而被大众所熟知，然而在王德辉1990年第二次遭到绑架时，她付出巨额赎金后，丈夫却下落不明。为了找到丈夫，龚如心开始使用一些非常手段。一向惜财如命的她，一反常态变得大方起来，不惜高薪聘请风水师和占卜师。也就是在这样的情况下，当时与华贸集团因发展地产及物业管理有生意往来的梁锦豪，便决定介绍陈振聪给龚如心认识。这是一个晴朗的夏日上午，龚如心在他的华贸大厦顶层约见了梁锦豪推荐的风水先生陈振聪。经过陈振聪自报家门，龚如心知道了他的经历，尤其对他曾是加拿大留学生的经历颇有好感。但是龚如心此前受骗太多，所以在内心深处仍然会对初次见面而且能说会道的陈振聪暗加几分小心。当龚如心问起能不能找到失踪的王德辉的时候，陈振聪没有像普通的风水先生那样在龚如心面前随意的开口表态，而是说他需要几天的时间回家设大轿，借助天力才能知道。而最让龚如心意外的是，陈振聪表示帮他找人不要钱，只为交朋友，不贪财，做事谨慎，对他所求之事态度认真。与陈振聪的第一次见面给龚如心留下了深刻的印象，他开始信赖眼前的这个年轻人。离开后的陈振聪先是收集了所有和王德辉第二次被绑架的相关新闻，他了解到龚如心在1990年到1992年的2年间先后求助多人，在香港东南方向水域寻找王德辉，但找遍了香港东南海域的所有大小岛屿始终都没有找到。而后陈振聪又找来了所有关于龚如心的资料，全面细致地了解了龚如心的兴趣爱好。做完了这些功课，陈振聪便开始制定起了他的计划，直到他100%准备好一套说辞后，他才开始联系龚如心。转眼10天过去了，龚如心果然接到了陈振聪的电话，但是陈振聪执意不肯在电话里说出结果，而是约他面聊。虽然龚如心很忙，但是他还是急于想知道结果，马上到湾仔的一家茶餐厅与陈振聪见了面。陈振聪一见到龚如心就说，龚老板，恭喜您，结果非常理想。而后又小心地从皮包中取出了一道纸符来，兴奋地说，夫人，现在我可以明确无误地告诉您，王老板并没有死。您看，王老板现在就生活在一个荒凉的岛屿上面。龚如心寻福心切，恨不得马上就到陈振聪说的那个荒岛上去。可是王德辉究竟在哪个荒岛上呢？陈振聪见龚如心对他的话没有丝毫的怀疑，于是又指着纸符说，您看，上天指出的方向是西南。龚如心不明白陈振聪说的地方，马上从皮包里取出了一张东南亚地图。陈振聪俯下身来仔细地观察了一阵，
目光在越南一带停住，他把地图一拍说，就是这一带，如果您相信我的话，我可以亲自陪着您到这一带水域去寻找王老板。这次龚如心何止是相信，简直就是感动坏了，他当即拍板说，这样吧，陈先生，我也不会让你白跟我跑的，从现在开始，只要你为我的事情奔忙，我每天付给你100万港元作为酬谢。与陈振聪见面后的第三天，龚如心和陈振聪便乘坐介绍人梁锦豪的私人豪华游艇，在海上足足找了4天，才找到了越南海域陈振聪最开始指定的那座岛屿。他们在岛屿周围找了好几天，可是连有人居住的痕迹都没有发现。陈振聪对龚如心说，越南一带的岛屿很多，可能是王德辉又转移了修行的地点，需要耐心等待良机。就这样，他们又多次从香港前往其他海域寻找，只是他们搜索完一个又一个岛屿，却始终没有王德辉的半点踪影。但是奇怪的是，龚如心并没有对陈振聪产生半点怀疑，虽然在他的潜意识中，他也深知陈振聪的话有些神乎其神，然而他又暗暗地告诫自己，千万不能把仅有的一点希望化为乌有。这些年他就是依靠着渺茫的希望，才得以一次次闯过了生活无望、感情凋零的难关。就在四处寻找王德辉下落的日子里，时间飞快地逝去，转眼就到了1996年。就连龚如心自己也清楚，她能找到丈夫王德辉的可能性太渺茫了。但龚如心爱夫情真，即使丈夫王德辉失踪多年，她也不愿意相信丈夫离去的事实，反而愿意把希望寄托在命运之上。在寻夫的同时，龚如心心中即便有再大的痛苦，也要独自咬着牙，以柔弱的双肩撑起华贸集团。在这几年中，他投资内地，多种经营，进军海外，并且完成了从单纯的本土地产商到以地产为主的多元化跨国集团的转变。位于香港荃湾的如新广场，他更以自己和王德辉的英文名 Nina 和 Teddy 命名如新广场的2栋摩天大楼，以正情意。位于香港荃湾的这两座高楼，如两人并肩而立，两楼之间的高空建有透明天桥相连，手挽手的设计寓意夫妻之爱，两人手牵手永不分离。而陈振聪自始至终也一直坚持王德辉仍然在世的说法，虽然结果让龚如心一次次失望，但她宁愿相信丈夫活着，而不愿意接受残酷的事实，所以她内心仅存的那点希望让她选择继续相信陈振聪。丈夫两次被绑架又久找无果，连振振有词的陈振聪也无能为力，这让龚如心越来越笃信命运。他坚持认为自己命里之所以会有如此劫难，完全是因为自己运不好，他需要转一下运。他开始信神拜佛，并请了佛像到自己的住所，又在华贸总部荃湾如新广场及华贸旗下的浅水湾项目3处地方放置了5个鼎，更在浅水湾项目处设置了一处佛堂，还供奉很多与海有关的神像，期盼王德辉能够获得这些神明的祝福，早日平安归来。然而这一切都建立在付给陈振聪巨额的费用之上。发展到后来，他自己办公室的布局、装修及摆设，他都会让风水师参与设计。风水师在他的办公室里挨着窗的位置特意摆上了6个大鱼缸，预示着王德辉能够在水里面顺顺利利，
像鱼儿一样自由自在的生活。陈振聪仅仅只做这些，仅仅就一直坚持说王德辉没死，就一直能巩固他在龚如心心中的信任地位吗？显然不能。那么陈振聪又是如何进一步取得龚如心信任的呢？1996年，黄茂集团需要更改使用多年的旧商标，陈振聪亲自为龚如心设计了新商标。就在华茂启用新商标之后不久，一场亚洲金融风暴让香港许多较大的工商企业都受到了不同程度的损失，而龚如心的华茂集团却没有受到冲击。虽然龚如心十分清楚，在这场亚洲金融风暴到来之前，他和华茂高层管理人员早已拟定了多种应变方案，所以当灾难真正到来的时候，华茂才有能力战胜各种威胁。不过他宁可相信金融风暴这场灾难的幸免的确与他们改换的新商标有关系。这场金融风暴后便赶上了香港回归前的大发展时期，龚如心的华茂集团资产猛增，能够取得如此大的成功，龚如心的功劳无疑是巨大的。但是龚如心丝毫不觉得这是他的功劳，他更加笃信命运了。然而在龚如心生意蒸蒸日上的背后，一场世纪官司也在逐渐酝酿。根据香港法律，一人若失踪7年，家属可假设其死亡。1997年，王德辉的父亲王庭新向法院申请儿子死亡，并透露王德辉早在1968年就立下遗嘱，指明自己是遗产唯一受益人。龚如心随即拿出了一份王德辉于1990年亲笔书写而且签字的遗嘱，该遗嘱表明龚如心才是其财产的合法继承人。这场遗产案一战就是8年，龚如心之所以一直坚持要打，除了不愿意丈夫辛苦创立的基业落入他人之手，还因为在争夺过程中，公公王庭新拿出7张他与别人的通奸照呈送公堂作为物证。公公的这一行为让龚如心觉得这是一场触及到他灵魂的战争。公公与他争产，不仅是对他前半生与王德辉婚姻的否定，更是对他多年为华茂奋斗的一种否定，而且还可能彻底否定掉龚如心的人品人格。虽然龚如心夫妇两人在遗产官司中被指感情破裂，但王德辉在遗书最后一页浪漫写道 One life, one love， 一生一爱，显示着两人相爱不渝。而就在打官司期间，如果记者追访他时称龚小姐，他会毫不理会；若以王太称呼，他的脚步会马上急停，十分开心地回答问题。但是很少有人知道，这起最终由龚如心胜诉的官司，龚如心却把很大一部分功劳归于陈振聪的帮助。在公公王庭新向龚如心正式宣战之后，陈振聪来到了龚如心的起居室，说他已经断定了这场官司的结局。王庭新刚开始可能会得势，但最后肯定会败在你龚如心的手上。不久之后的2001年8月6日，王庭新龚如心争产案开审，共聆讯171天。2002年11月21日，高院裁定王庭新是王德辉遗产受益人，龚如心提出的1990年遗嘱则属伪造，龚如心不服提出上诉。1个月后，警方正式拘捕他，获准以4500万元担保外出。龚如心随后提出上诉，但遭上诉庭驳回，维持原判。直到2005年9月15日，案件突然峰回路转，
终审法院常任法官宣判龚如新胜诉。五位法官认为，王氏的前管家谢炳炎证供清晰，指出亲眼看见王德辉在1990年立下遗嘱，并作为见证人。同时认为，王德辉与龚如新在长达35年的婚姻里，共同建立了一个成功的地产王国。王德辉较有可能将遗产留给可以继续作战的妻子，而不是已经退休13年的年迈父亲。一致裁定，1990年遗嘱为王德辉最后遗嘱，判处龚如新反败为胜，可以继承王夫全部约400亿港元的遗产。龚如新终审胜诉，使他面临的与遗产管理人之间的其他民事诉讼一笔勾销。同年12月，律政司也撤销了龚如新面对的3项刑事指控。龚如新由此确立了他的亚洲第一女富豪地位。然而，就在龚如新打官司最艰难的这3年时间里，陈振聪却一直再没有出现过。他玩起了失踪。此时的他很想见见陈振聪，一来是要给他报喜，他终于胜诉了；二来是可以对他表示感谢，帮他成功转运，打赢了这场官司；三，也是最重要的，是什么呢？原来，早在2004年1月，龚如新就被证实患有卵巢癌，但由于工作繁忙，加之与公公之间旷日持久的争产案无法平息，他并没有时间得到及时的治疗。而在龚如新官司与疾病缠身的这段时间里，陈振聪始终杳无音讯，不肯露面。直到龚如新的病情进一步恶化，他需要陈振聪再来给他转运，让自己的病尽快好起来。因为陈振聪早就给他讲过，他起码能活到90岁。与此同时，龚如新终审胜诉的消息传遍了全球各地，自然也就传到了已藏匿3年之久的陈振聪耳朵里。他认为又到了可以出来见龚如新的时候了。让陈振聪没有想到的是，3年没见，从前容光焕发的龚如新，如今已是满脸憔悴，病入膏肓。陈振聪在龚如新豪华的特护病房，给龚如新细数帮助他的种种过往。当龚如新再次见到这位风水师，一种依靠感油然而生，他艰难地从床上坐起来，急切地问陈振聪有没有去病延寿之法。陈振聪把龚如新复杂的心思早已看得一清二楚，他深知一个癌症病人的求生欲是多么的强烈，况且龚如新一心想在有生之年找到自己的丈夫，对于陈振聪来说，这是个千载难逢的机会。贪欲让陈振聪再次对这位视自己为命运寄托的女人伸出了要钱的手。在龚如新的生命剩下还不到2年的时间里，陈振聪却以将霉运转移到他身上为由，要求龚如新做法事。龚如新先后在2005年到2006年间3次向陈振聪提供了每笔高达6.88亿，共20.64亿港元款项的风水服务费用。那么，风水师陈振聪在收到这笔20多亿的巨额风水费后，都做了些什么呢？他先是买车、买房，后是买游艇，甚至在龚如新病得最严重的2007年，陈振聪豪掷超过15亿港元，在迪拜向法国空中客车厂购买最新型号的豪华版 A3 型飞机，成为全球首名以个人身份购下该飞机的人士。2007年4月3日，就在陈振聪
乘坐着最新购买的豪华飞机在外面游玩之时，龚如心与世长辞，留下了千亿巨额遗产。而早在2001年，龚如心就曾经公开地表示，自己以后的遗产全部留给华贸基金，留作慈善用。本以为龚如心生前被人利用就会自此告一段落，可谁知道就在他去世的17天之后，一个神秘人在报纸上声称，他才是龚如心千亿遗产的唯一合法继承人。这个人不是别人，正是生前利用和操控龚如心的风水师陈振聪。他声称手持龚如心2006年所立的遗嘱。亚洲第一女富豪的身份并没有给龚如心带来多少快乐，身心俱疲的她在离开人世之后，令人没有想到的是，龚如心和丈夫辛辛苦苦积攒的财富很快又成为了别人抢夺的肥肉。面对陈振聪的这一系列高调亮相，龚家阵营立即启动了反击行动，公布了龚如心2002年7月28日制定的遗嘱，而这份遗嘱的受益人则是华贸慈善基金。由此，龚如心千亿遗产继承战正式打响。在经过长达6年漫长的审理后，2013年7月5日，香港高等法院裁定陈振聪伪造罪、使用虚假文件罪罪名成立，判处入狱12年，两项罪名同期执行，立即收监。这一天，距离龚如心去世已经过去了6年。龚如心去世时终年70岁，并没有像陈振聪所说的那样活到90岁。处心积虑的陈振聪或许没有算到，他在欺骗龚如心的同时，自己会落得这样一个人生结局。然而事情并没有就此结束，香港律政司从2012年起就以遗产守护人身份要求法庭解释遗嘱条文，包括确认华贸慈善基金为受益人还是信托人。龚如心的弟弟龚仁心等董事局成员坚持基金是唯一受益人。几经上诉，最终在2015年5月18日被裁定直属遗产信托人。面对这一结果，龚仁心只能以宠辱不惊、去留无意形容自己的心情。身为香港地区曾经的第一女富豪，龚如心70年的人生始终被财富、爱情、劫难、流言等紧紧缠绕，直到去世多年仍不得平息。他生前曾说过，商人总是陷于利益的漩涡中，很疲惫，我不喜欢。或许这也正是龚如心一生所追求的爱情带来的最无奈的选择。回到了2007年4月1日，龚如心去世的前一天，这位孤独的妇人躺在特护病房里，怔怔地想着心事。她一生没有孩子，陪着她的只有她的秘书。此时，她的心里或许已经明白，陈振聪欺骗了她，风水最终改变不了她的命运，也挽救不了她对丈夫最后的那点希望，她只是有些不甘心。那天傍晚，龚如心突然非常清醒，她抓住秘书的手说：“我死后，你一定要继续替我寻找德辉的项目，直到2015年9月29日，我们60年的钻石婚。”之后，他就又陷入了昏迷。直到第二天半夜，龚如心才恢复了一些意识，
此时，他的弟弟、妹妹还有妈妈都陆续赶到了，看到有这么多亲人陪在自己的身边，龚如心说他想唱歌。弟弟妹妹们点点头，握住他的手，含着泪哼唱起了他们小时候常常哼唱的那首歌曲。香港西贡清水湾发生惊天绑架案，宝石龙集团千金罗君儿险些丧命。所以我想藉住今次的记者会同大家报个平安。十五年前，张艾嘉的儿子奥斯卡也曾在清水湾遭遇绑架，这两起发生在同一地点的绑架案究竟有何异同？奥斯卡绑架案并不是绑匪临时起意偶然为之，而是三名绑匪锁定目标，精心的策划。三年前，台湾白小燕案教训在前，儿子生死存亡之际，张艾嘉该如何选择？此时，张艾嘉突然想起了发生在自己好友白冰冰身上的一件事，顿时让他对这个决定也产生了疑虑。警方列出重大嫌疑人，这个推断为何会让张艾嘉痛苦不已？张艾嘉的继子王玉晨突然引起了他的注意。本期档案敬请关注，张艾嘉拿什么拯救你，我的儿子。